腾讯动漫 APP 尖部作品更新中。海中的扁舟太薄，狂乱的震荡颠簸，却不会动摇我。梦里的身影斑驳，耳边的温度如昨，却不会被遗落。我要瞬间的温存，化作起火的永恒。别忘去前路已坠入黑幕，继续的吞噬关于你的线索，但每次的呼吸在告诉我，需要跟着你的脉搏。时间的河流带走我的疑惑，无形的丰满着羽翼的星火，褪去了庇护。我说现在还我，面对前来抢夺异火和焚诀的木骨，萧炎在悬空子的帮助下将其逼退。萧炎从寒风口中得知，木骨不仅是魂殿尊老，还是当年杀害老师的凶手之一。碍于丹塔规则，悬空子只能叮嘱萧炎等极具实力的炼药师，务必阻止魂殿之人进入丹塔前十。丹会如约而至，萧炎想要得到三千焰炎火，就必须进入前十，而这一切充满了挑战。家族的人来了，曹家曹颖，他可是这次单会的夺冠热门呢。他身边的这位应该就是丹塔最年轻的宋长老了吧。丹家那天才也来了，这次单会的竞争可有的看了。魂殿的人会在哪儿？巨头中常年闭关的那位了吧？在下悬空子，在此代丹塔欢迎所有来到此处的炼药师。诸位万里迢迢赶来参加丹会，老夫也就不浪费时间了。丹会还是一如既往，分为三关选拔。第一关，灵魂幻境。在规定时间内从幻境离开的参赛者，便会直接进入第二关选拔之地——丹境。迷失在幻境中的人，则失去参赛资格。萧炎、萧友，通过第一关对你来说可能并不难，
但还是小心为妙。进入丹界的炼药师会得到一张药材清单，你们需集齐上面的药材，才能换取空间石，参加最后一关的炼丹比试。本届冠军不仅能够获得丹塔巨头候选者名额，还能得到一卷远古灵魂修炼之法，日后踏足八品甚至九品炼药师指日可待。八品甚至九品，天哪，要是能得到远古灵魂修炼之法，成为传说人物将不再是妄念。巨头候选者名额是我的，是我的。冠军之位不论怎样都要搏上一搏。不错，就是要有这番斗志。丹会正式开始，所有五品炼药师以上的参赛者请进第一关灵魂幻境。那些家伙会来吗？三千焰炎火远非寻常异火可比，魂殿定会来凑热闹。年轻一辈里有不少了不得的人物，我相信他们不会让魂殿得逞的。不过最让我好奇的还是萧炎究竟能走到哪一步。萧炎，五大家族考核中的那个冠军？没错，他也是药尘教出来的徒弟。药尘，据萧炎所说，药尘的灵魂体已落入魂殿手中。丹会结束之后，我们要想办法帮帮药尘。谁让这家伙当年逞能，明知道魂殿盯上了他，还敢离开丹塔四处乱晃，有这般下场也是活该。你嘴上说的轻松，谁不知道你才是最担心他的。是啊，这些年你可是派了不少人四处打听药尘的踪迹，我二人可都是知道的。哼，我才不管他的死活。等丹会结束后，我要亲自见萧炎，不管怎样也是他的弟子。此等秘境看来确实棘手。小子竟捣乱，我的鱼都被你吓跑了。老师，睡醒了，燕儿。你小心点，这么激动干嘛？父亲，你们，臭小子，快来帮忙！是啊，再不加把劲儿，
晚上全家老小都得挨饿喽。娃娃饿了可长不了个儿。钓鱼我最拿手了，看我的。我都钓这么久了，这湖里到底有没有鱼啊？上钩了，上钩了。燕儿你可以啊。你小子什么时候练的？看来是条大鱼。一起来。燕儿，这条鱼果然不小啊。老师你小心点。我就不信今天搞不定这条鱼。用力用力，快上来了。父亲，老师，父亲，老师，小燕，你真不能。连自己最爱的人都留不住。父亲，老师，许久没有看到你们笑了，好希望那些幻境都是真的。不过我知道实现这一切的路还长着呢，谢谢你们一路支撑我走到今天，让我明白了什么是爱与责任。放心吧，接下来的路即使再险，我都可以自己扛。这里便是丹界吗？通过第一关的参赛者进入第二关丹界后，将得到丹界地图和一枚空间石头，收集齐全地图中标示的药材方才算通关。如遇生死攸关之时，捏碎空间石便会被送出丹界，保命的同时也意味着通关失败。偌大的丹界，要想在这里找三种难得的药材谈何容易。根据地图上的标识，这里应该就是万有山脉了。居然是千年帝皇经。老师曾经说过，帝皇经若能长到百年以上，周围必有滋养它的天地灵物，更何况这千年的。地心玉母，
此玉石经过异火断化，有极大概率能提炼出可以断魂的地心魂髓。躲了这么久还不出来，难不成还想等我把地心魂髓提炼出来送到你面前？天才地宝，见者皆有份儿。交出地心玉母的话，哥哥我呀就让你走。说这么多废话，还不如直接抢来的快些。不过想从我这儿抢宝贝，你还不够格。哼，区区一个二星斗宗，口气倒挺狂。哥哥我呀不喜欢动粗，特别是对帅气的弟弟们。地妖魁，揍他。不会吧，八星斗宗的傀儡。化钉盖天去。大丈夫能屈能伸，主要是能屈。不能再浪费时间，要抓紧完成任务了。诸位，想必你们的地图上都标记了此处。不过这万药山脉中有一头半只脚踏入八阶层次的魔兽，我们很多人的任务目标应该都在他的洞府内，所以大家应该也清楚，这里的东西不是我们轻易能拿走的。啊，八阶，那不相当于一名斗尊强者？这可超出我们的实力范围了。那我们该如何是好？宋清，他们停在此处做什么？单打独斗确实危险，但大家合力组成一个联盟，倒是不用再惧那魔兽。跪下！禀大王，这两个不知死活的炼药师潜入我们的地盘，盗取药材。你们吃了熊心虎心豹子胆了，敢偷到我的地盘上来？让你们偷到什么？是虎心，是大王，我们心中该偷可还没偷到啊。大王，都怪那该死的丹塔，小的以为不如杀鸡儆猴，以此来震慑丹塔，看他们再敢放炼药师进丹境。那就交给你们处理吧。他们两个细皮嫩肉的，不管是红烧还是清蒸，味道肯定都不错。费那事干嘛？我觉得还是烤了吃方便。我不想死，我想吃那个猪肉，不好吃。是哪个不要命的？联合起来可以，但是要是有人背后偷袭怎么办？就是说，我知道大家在担心什么，我们可以做个约定，在没有解决魔兽前，联盟内绝对不能对同伴出手，违此约者将被联盟围剿通缉，你们看如何？宋长老所言极是，事到如今也没有更好的办法了，我同意加入。我也愿意。我也加入。还有我。我也同意。宋清说的倒有些道理，不过我可不习惯跟陌生人合作。又是你。哼，萧炎，看来你运气并不是很好啊。你们玄冥宗真是阴魂不散，正好我有笔账要找你算。想得到我的独家福利吗？关注斗破苍穹公众号，还有更多精彩斗破苍穹动画独家爆料，我在这里等你来挑战。夏夜的萤火安静闪烁，阵阵
每个他们会做月色，在巴黎经过光天酸苦涩都诉说。想象以后日升月落，不再漂泊，心跳是热热的，温暖美好，眼神交错，如星坠落，时光是过。那时刻你陪着我。